自驾西藏会遇到哪些问题？为什么视频里的车总是有故障？开车去西藏需要带修车技师吗？别急，听我娓娓道来。15天时间，在海拔4500米的青藏高原行驶4000公里，沿途经过15个城市，我整理了超级详细的阿里大环线自驾避坑指南。接下来这个视频将向你们深度描述我们这次世界罕见的 GDM 车队穿越之旅，也是我们雨露旁白的第二年。我们的目标是 GDM 和超高海拔，所以从南京到拉萨的路程是发大版，8台正统 GDM 车型，外加一台 GDM 保姆车帕杰罗。帕杰罗可是装了整整一车维修工具，堪称移动的修理厂。正好这里给你们介绍一下保障物料配置：车辆检测电脑、ECU 刷写电脑、维修工具、千斤顶、机油、防冻液、火花塞、空气流量计、空气滤芯、对讲机、充电装置、气泵，每台车的全尺寸备齐。最重要的当然还有一对保障人员。带着我们所有的准备，车队先行出发拉萨。随后我们全国各地的驾驶员陆续抵达拉萨贡嘎机场，下飞机直奔我们的爱车。虽然很多人都有高反，但这并不能让我们停下来。离开拉萨，我们的第一站是日喀则，中途经过圣湖、羊卓雍措，360公里，7个小时。这段路的难度大概是3星，路况不错，但海拔落差大，随便一段爬坡就到5000米以上。如果感到眩晕，就及时使用氧气，同时也要留意车辆状况。开到150公里时，黄色 EVO 的油泵就出了问题。汽油压力低，空燃比不对，如果情况严重，可能会导致爆震和拉缸。幸好我们带的设备可以解决。在这里我们用到了帕杰罗里的 ECU 程序刷写电脑，特别是这些全球都没有高原行驶案例的老车，很多故障是不可预测，就像我们后面十几天遇到的那些问题。抵达日喀则后，苏巴车主因为严重的高原反应不得不退出行程，虽然很遗憾，但我们的旅途还要继续。接下来从日喀则到定日县珠峰大本营，350公里，7个小时。出发前我们日常检查车况，发现2辆 EVO 的避震器高度都有衰退，这没什么办法修，只能微调阻尼，希望他们能坚持完全程。今天前半段的300公里路况难度2星，几乎全程柏油国道，可以舒适的欣赏两侧的美景，吸着氧气唱着歌。一路上只有 GDR 和胎盘报了燃油故障，因为藏区加油站的油品波动不可控，把我们带的新烷值添加剂加进去以后重新启动清除故障码，好像没有事情发生过。最后我们赶在天黑前跑完了珠峰108拐，这是一段难度满星的山路。危险到我们有2辆车发生了事故，思域胎盘撞车和 GR86 爆胎，万幸这些都是我们保姆车的能力范围内。用到了化油清洗剂、千斤顶、备用轮毂轮胎，虽然今天事故频发，但最后在5300米的海拔欣赏日落金山，那是我这几天里感觉最值得的一个画面。即便之前所遇到的景色都是那么震撼，也不及这一刹那对我心灵的冲击。后几天的行程难度开始陡增，从珠峰大本营经过佩姑措到达帕阳县，620公里，需要11个小时，整体路况难度4星，有大段的石板拼接路，而且炮弹坑很多，长时间行驶几乎可以称得上避震重灾区。况且我们的车队还像越野车一样到湖边撒野，高原湖泊的风景确实叹为观止。可惜白色 EVO 的避震器永远的离开了，因为减震弹簧金属疲劳导致高度骤降，我们不得不调整脚牙高度和阻尼设定，把帕杰罗喊过来拿来了千斤顶、脚牙扳手、拆装工具。因为事发突然，导致车队不得不赶夜路，半夜1点才到酒店。兄弟们，如果你们到西藏自驾，千万要避免夜路行驶，太危险了。匆忙休息一晚后继续赶路，从帕阳县出发神山冈仁波齐，400公里，6个小时。虽然这段路很平坦，但我们车队成员迎来了第一次分歧。为了保障前行顺利，每个目的地我们都会有一台冲锋车先行探路踩点，但是今天的行程里因为有马旁雍措这个重要的景点，就了2台冲锋车，所以我们收到了两个不同的定位。或许因为这么多天来行程的紧凑，又或者因为高反带来的身体不适，整个团队的气氛在本就有所浮躁的情况下被点燃了，大家都有了不悦的情绪。最终我们选择了一个能把车开到湖边的位置，当我们看到马旁雍措的沙滩时，我们一把方向就冲了下去。万万没想到西藏的沙竟然这么软，斯巴鲁和本田 S2000 都陷了进去，这确实是一个很难形容的场景。 GDM 在沙滩和沙子，这个玩法不亚于开兰博基尼越野、房车玩漂移、挖掘机跑高速。最后帕杰罗把他们从沙坑里拽出来后，我们赶在太阳落山前到达了冈仁波齐山脚下。晚饭时间，大家从两个方向回来一起吃饭。我本以为这个晚饭的局面应该充斥着抱怨，而当我看到一桌兄弟开心地喝着酒聊着天时，原来我的忐忑是那么的多余。是啊，成年人的世界里哪有那么多不愉快，短暂的情绪抒发才是真正的释放。天南海北的兄弟能组成车队，需要的是多大的缘分和惺惺相惜，即便有再多性格上的差异，也阻挡不了我们共同向西。
多大呢？有炸鸡店，有咖啡店，有机场，简直就是一个小型上海啊！平时感觉不到稀缺的东西，而离开城市十天的我们，迫不及待地想拥抱充满金钱恶臭的城市，让麦当劳和火锅腐蚀我吧，一天三顿的腐蚀我。但天有不测风云，去往城市的路上 S2000 的水箱被落石干爆了，这是老金遇到的最大挑战。塑料的水箱基本没有修复的必要了，但这是连4G信号都没有的4600米海拔的山腰上，除了自己动手也没有其他办法。从帕杰罗里掏出了洗脸巾、电钻、铜线、铸公交、千斤顶等一堆东西后，我们就试着把水箱补起来。铸公交在阳光的照射下和车内开暖风空调吹的加速下干燥后滴水不漏，帮我们撑下了整个行程。到达狮泉河已经是半夜了，不愧是大城市，依然灯火通明。在狮泉河停留一天的时间，我们要去办公错，这里是国家的边境线，整段路200公里，非常好走，非常高兴能来到我们的边境线参观。碧蓝的湖水和远处的雪山都很漂亮，我们车队也在这里拍了合影，可能这是国内 GDM 走过的最远距离吧。可惜白色 EVO 的涡轮在路上突然失控了，道通电脑也读不出故障，没有增压的 EVO 甚至连速腾都跑不过。坚持回到狮泉河后，我们连夜拆车寻找问题，从保姆车里拿出了自制的压力瓶用来检测涡轮泄压阀的开合，最后拆车后确实是庞东阀的卡扣脱落了。为了明天能顺利出发，我们坚持搞到了2点多才把它修好。从狮泉河以后就开始了回程的路线，还好目前的故障都能解决，好像我们距离成功返回已经不远了。从狮泉河出发改泽线500公里，8个小时，难度2颗星，除了5300米的高海拔以外没有任何难度，整个行程也非常顺利。半路上我们遇到了一个赛马团队，他们年复一年的在阿里北线5000米以上的草原牧马驯马，还会参加他们本地的赛马比赛。我开着 EVO 和2匹赛马在日落草原上一起前进，整个场景十分震撼，给我们的 GDM 车队西藏之行画上了圆满的句号。后面一天我们接到消息称阿里北线泥石流导致通行困难，我们决定临时改道从阿里中线返回日喀则，一整天都在赶路，892公里，14个小时。从雪山群里出来后，海拔逐渐降低，两侧风景的颜色从白色变成黄色，最后变成绿色。太阳落山前顺利抵达日喀则地区，当地的交警同志还温暖地提醒我们夜间山路注意安全，开了一整天车后被关心真的很温暖。鱼露旁白这个系列的由来我应该感谢郑哥，当第一次看到越野路书的时候就有了这样的想法，虽然不同于郑哥的穿越，但是能开着喜欢的车和一帮志同道合的兄弟们结伴前行，虽然他们是一帮老车，虽然他们很容易坏，虽然我们都有着各自的脾气性格，但总有办法准时到达我们想去的地方。车在驰骋，人在诉说，这或许就是鱼露旁白的意义。各位队友，我们完成了这个世界上没有人做过的事，不用华丽的文字，每一张照片都有意义。要知道，即便千辛万苦，即便心有牵挂，路途的风景因为我们每一次的植入变得更加绚烂多彩。我们仿佛暂时打破了大自然的宁静，却给这片土地留下了值得定格的瞬间。这一路的精彩，因为自己喜欢的车，又并不是全部因为车。更重要的是，团队每一位参与者都有一颗向往远方的心，都有不屈不挠的精神，都有着鱼露旁白的初衷。随着目的地改为拉萨，也意味着咱们今年的 GDM 鱼露旁白即将画上圆满的句号。你们是我见过最出色的团队，期待咱们明年